很多人啊都认为山东龙口海边的房子呢就是几万块钱一套，其实啊好房子根本没有那么便宜。就比如我们今天看的这个学校旁边的3室1卫的房子，虽然说是一个不提3楼，面积只有88个平方，但真的是非常的宽敞。您看这个装修和全屋的家具家电都给您配的是全新的，而且呢，我们的地暖都已经重新铺过了。我们看这就是北向的一个餐厅和厨房，你能想象到吗？88平的3室1卫，居然还有个独立的餐厅。你看下面这就是我们的地暖管，重新用日风管铺了6路的地暖，而且呢还给您安装了一个韩国进口的天然气壁挂炉，双水双气入户的。厨房也不小，一个 U 型的橱柜，油烟机、燃气灶都摆上了。这面的4人位的餐台，看看是不是空间也非常的宽敞。从这面一看，你看我们的客厅里面不仅有75寸的液晶大电视，而且呢还有个小米的双开门的冰箱。整个墙面都做了一个硬包，包括我们的阳台都是用的这种3层2中户的断桥铝门窗给您封闭的，还有一个30的柜机，卧室里面还有挂机。你看，这是它南向的一个次卧室，全屋呢定制的是榻榻米书桌、衣柜，还有我们的1.8米的双人床，一应俱全，而且呢也给您配备了30的挂式空调，采光还是非常好的。这个户型呢虽然只有一个卫生间，但是卫生间的面积也非常的大。我们看2个卧室中间一个非常宽大的卫生间哈，给您配了美的的这种洗衣机，而且呢还能做成干湿分离的这种卫生间，窗户也特别大。卫生间旁边是我们唯一的一个北向的一个次卧，如果家里没那么多人，也可以变成一个小书房来使用。1.5米的一个双人床，摆衣柜稍微是有一些紧凑。这面就是我们南向的大卧室，你看这个卧室1.8米的双人床，同样也给您配备了30的空调，飘窗，采光非常好，正好赶上2个楼缝哈，所以说它的采光率是特别的棒的。墙面也都给您做了一些装饰，并且呢有一个到顶的一个大衣柜。像这样的房子呢，几万块钱肯定是拿不下来的，需要30出头。您觉得这种挨着学校旁边的3室1卫的精装房子会喜欢吗？关注重点税率居，带你了解更多龙口好房。